在此呢，我也非常感念当年的这个李前总统啊，把一个不满50岁的一个四五官呢、啊，这个让我有机会学习奉献，所以是充满了感恩之情。今天是我就任总统府秘书长的第一天，就来到台北宾馆，一个我非常熟悉的地方，来缅怀李前总统。对个人来讲，在我的公职生涯的中间，李前总统是我的贵人。1997年的时候，承蒙他这个的提拔，出任行政院新闻局局长。之后呢，又担任回到外交部啊，担任政务次长。那当时呢，我都还没有年满50岁，李前总统的这个大胆，能够用一个不到50岁的人出任政务官，说老实话，我觉得他的这个胸襟气势啊，都是让我非常感动。那我个人来讲呢，那个时候，事实上，我还有太多需要学习的东西。当然，就是说是他老人家给我这个机会，让我从一个事务官变成政务官，然后长期的学习。那今天呢，我还继续啊，在这里啊，为国家在贡献我的这个经验，还有我的这个所学。我是更在此呢，我也非常感念当年呢这个李前总统啊，把一个不满50岁的一个四五官呢、啊，这个让我有机会学习奉献，所以是充满了感恩之情。